15至21节分解动作，你们要仔细留意怎样行事为人，要用眼睛来仔细留意。那行事为人，我们就是要正直站好。行事为人，不要像不智慧的人，就是把光芒遮住，没有智慧。像不智慧的人，那要像有智慧的人。智慧是从神来的哦。有智慧的人要赎回光阴。我们比出一个时钟的动作，并且赎回，要抓住。所以我们的动作是要赎回光阴，因为日子邪恶。邪恶的意思是时间化为乌有，所以我们的动作呢是要赎回光阴，因为日子邪恶，抓4下。所以不要做愚昧人，我们就重复刚刚光芒被遮住的动作。所以不要做愚昧人。那光来了就有智慧哦。那却要明白什么是主的旨意。我们分2次把手伸出去哦。那我们再念一次。所以不要做愚昧人，却要明白什么是主的旨意。再来是不要醉酒。醉酒头很晕，不要醉酒。喝醉以后头会很痛，会使人放荡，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所以我们敲敲我们的头。醉酒使人放荡。再一次哦，不要醉酒。醉酒使人放荡。乃要在灵里，我们从下面要充满满意。乃要在灵里被充满，跳起来。乃要在灵里被充满。那用诗章颂词比出我们的五线谱。用诗章颂词，灵歌彼此对说。你的手就像2个人在对说一样哦。那我们再一次，用诗章颂词，灵歌彼此对说，从心中向主歌唱颂咏。从我们的心中向主，准备动作，歌唱颂咏，直到主那里。我们要举高哦。再一次，从心中向主歌唱颂咏。凡事要在我们，凡事是每一件事，所以每一件事我们都要做好哦。凡事要在我们主耶稣，主比一个主出来，主耶稣基督的名里。那我们再一次哦，凡事要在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里，时常感谢神与父。我们拍手转一圈。最后，凭着敬畏基督，我们把手比大拇指放在这里，要凭着敬畏基督。服从需要摸着我们的头，预表我们的顺从，彼此服从。凭着敬畏基督，彼此服从，举到我们的面前。那我们最后跟诗歌一起再唱一遍。你们要仔细留意怎样行事为人，不要像不智慧的人，乃要像有智慧的人，要赎回光阴，因为日子邪恶，所以不要做愚昧人，却要明白什么是主的旨意。不要醉酒。
此复仇。